蔡徐坤团队首先来到了位于儋州市盐丁村的千年古盐田，看到村民们正在盐田里忙碌着，蔡徐坤也体验了一把。这土倒到那个耙箕里面，耙箕里面，耙多一点点，一吹，往那个后一点，右手呢，再正插出去，手这边呢就可以活动了，左手呢就着紧了，然后一吹，再插出去，用一点力插出去，对，对，马上就上手了，45度啊，45度。坤坤对这个从里面那里拉上去，刚刚甩盐那个好像上水很快，这个一下就拉动了。对，这可能是用一点力把它拉到里面，需要一些运动细胞。这拉到个里面那地方。我觉得一个是可以让很多的年轻的朋友了解到，辛苦的这种制盐的一种方法，毕竟它也是老祖宗传下来的。我觉得是我们中国的一个很好的一种传承，所以我觉得很适合年轻的朋友们来感受一下。随后，蔡徐坤团队又来到了儋州市前头村。所以每天会有多少颗这样的蛋？1000只鸭的话，每天的话能大约收到700到800这样的蛋。看到这么多可爱的鸭子，蔡徐坤也打算体验一把赶鸭。哎，走偏了！别走偏啊，孩子们！下海喽！我觉得其实，也就是尽到自己一点微薄之力，能够让更多的人看到我们，这样的好的产业，能够让更多的人了解到，能够有更多的人，每个人付出一点力量，其实就能够帮助到我们很多的朋友能够来脱贫攻坚。如果你也想一起加入我们的这个星光行动当中来呢，就请您打开京东客户端来搜索我们的星光行动4个字，进入我们星光行动扶贫馆。您的每一笔消费都是对我们贫困地区的一份宝贵支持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。脱贫攻坚战，咱们一起干。